今天我们做这个牛蹄子吃，嗯，这个先两毛，嗯。哥，我帮你不放我难受。这个、哎呀呀，弟弟，好了，嗯，先刮一下这个，先刮一遍，让我再聊。看着真洁样哥，嗯，这个好好再撩一遍呐、啊，弟弟，嗯，来。 刮完这个就差不多了。嗯，弟弟，你去准备水。嗯，马上要洗呀、啊。嗯，弟弟用这个铁丝球刷。嗯，洗完就可以焯水了。嗯。 牛蹄有啥吃的呀？除了骨头就是皮，还不如吃手扒肉呢。牛蹄子也是草原一道美食，煮出来 QQ 弹弹，挺好吃的。嗯。牛蹄子先焯水。嗯。再加点水弟弟。啊、嗯。放点葱姜。嗯。再放点草原六十度。嗯。哎，好嘞好嘞，先焯水，我们进去喝茶。嗯。 哎，哥，你怎么搞这么多手机？这不是一百多万关注了吗？我不得表示一下。朋友们注意了，这次我特意跟官方申请，拿出了一千台全新的苹果十三手机，都是全新正品带发票的，支持全国联保。不过颜色随机，数量有限，刷到就是缘分。为了公平起见，建了一个专属连接，置顶在评论区了。大家点评论区连接开抢吧，不要问我还有没有名额，链接能点开就是还有。 哥、嗯，我也想要一个。那你赶紧去评论区抢吧，我去看看牛蹄子。嗯。哎，这可炒好了。嗯。哎，好了。嗯、哎。先放豆油。哎，油热了放葱姜蒜。好了好了。郫县豆瓣酱放，放多放点。好了好了。放辣椒干。好了好了。 树叶、树皮，这个乱七八糟，调料放。好嘞，好嘞。呃香鼻子的香味上来了，倒水底底。嗯。焯好水的牛蹄子放。最后一根牛蹄子，放点冰糖。生抽、老抽一起抽点，给它点颜色。 再来点黄豆酱，再放一把猪肉，大粒盐放一把，滴滴盖上，锅的盖，煮它三个小时，嗯、行了，嗯，就。